近年来，制造业面临消费行为改变，需求个人化，产品生命周期缩短，劳动力缺乏的难题，把最新制造技术进行数位化及智慧化的资源讯息整合，建立工业 4.0 的智慧化升级，才能因应客制化及快速反映制造的发展趋势，进一步克服难题。有鉴于此，经济部工业局推出智慧机械升级计划，上博科技参与执行，协助厂商导入智慧制造系统，往工业 4.0 的方向前进。上博透过跨平台虚实整合及云端化服务，整合所有数据流，利用资通讯技术，把过去台湾从事代工所累积的经验和技术整合在一起，提升设备使用率，稳定产品品质，让所有制造业都可以使用上博的解决方案，提升产能，降低失误率，也帮助传产及中小企业产业升级，与国际接轨。成耀集团已成立30多年，是全球前10大汽车构件厂，本来就有使用上博第一代的智慧制造系统。集团下的高品精密，主要是做螺丝螺帽的模具，生产模具同样也面临提高生产效率的需求，所以我们持续与上博合作，寻求解决之道。上博的这套系统导入智慧化技术，帮我们把所有数据串起来，让备料制程可以同时运作。夜班机器人也会自动换刀，并且根据不同零件和机台智慧量测、自动校正，让我们工厂可以配合国定假日及周休，达成72小时无人运行。至于我们原本的设备操作员，本来就有成为工程师的基础，再加上教育训练，可以转任做制程工程师。面临现在的少子化，把人才做最有价值的利用，也是我们的目标。除了恒耀集团，上博科技也辅导过许多知名企业，如亚太区 PET 吹瓶设备制造领导品牌全宝工业，落实智慧制造。上博协助我们落实智慧制造及智慧机械，提升我们的整体效率，缩短设计和制造的周期，让我们的吹瓶机产能逐渐攀升，且功能越来越多，能够满足国内外客户的需求。此外，上博除了提供我们解决方案，也派驻人员到我们公司，方便我们有问题可以立刻解决。真的很感谢上博，帮助我们在转型升级的路上走得更快。有感于传统制造业技术失传、人才流失，谢尚亨总经理于2013年成立上博科技，希望能运用自身跨足 OT 与 IT 的专业能力，加速开发智慧制造所需的软体，将制造知识保留于系统中。此外，更从学校教育开始，改变人的旧思维，培育新的数位化人才，持续注入新的血液与能量，期望翻转大家对制造业的黑手刻板印象，落实产业升级。台湾厂商若能利用资通讯技术为机械设备加值，整场输出至世界各国，所创造的产值将非常惊人，而软体就是为机械设备加值最好的元素。刚开始时，我拜访了很多的产业朋友，发觉大部分都有软硬体整合的需求。同时，我们也注意到台湾有产学落差，因此想成立一家以服务机械产业为主的软硬体整合公司，希望可以透过这一家公司来培育更多的台湾年轻人才，投入这个产业。所以我们也跟很多学校合作，例如我们曾经在国立台湾科技大学成立工业 4.0实作中心，让学生学习到最新的智慧制造系统与设备。有人跟我说，你会不会担心他们成为你的竞争对手？我觉得不会，他们可以把学到的经验跟知识拿去外面帮助其他公司，才能加速台湾的产业升级。除了在产学教育上的推动，上博的智慧制造系统依据功能模组化，客户可根据需求挑选，循序渐进导入，透过不同功能模组的排列组合，未来将能满足更多产业与客户的需求，协助厂商进行转型升级。感谢经济部工业局智慧机械升级计划的支持，也感谢公司伙伴的付出，以及合作厂商的信任。相信在我们的共同努力下，台
台湾制造业在国际供应链中的地位一定更为坚实稳固。